一个萝莉岛，一本名叫《岛岛上失踪的男孩》的书，将南非权贵恋童癖的真相公布于众，撬开了输送幼童利益链的冰山一角。这本书作者叫马克·米尼，起源于他还是一名小阿 Sir 的时候。一天下午正常的巡逻的他接到了一个电话，说医院里送来一个遭受严重被侵犯的男孩。在他火速赶到医院之后男孩满身的伤痕令他触目惊心。男孩告诉他有人用银子作为诱饵，用直升飞机将他送到了一个岛上，供几名成年男人进行侵犯。这是马克·米尼交谈的首个受害者，心中的正义驱使着他要将案件查个水落石出。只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案件背后的黑暗力量竟如此的强大。那随着这个一步步的调查马克·米尼手中的名单从当地的富商到涉及到时任南非的政界的大佬。继续调查中米尼知道幕后黑手拢制的这个恋童癖网络不是他一个小小的阿 Sir 就可以撼动的。那么在此期间他频繁的受到各种的死亡的威胁，所以收集来的证据呢也在不知不觉当中就被销毁一空了。无奈之下他只好放弃。待南非的大佬去世，觉得沉寂的真相应该被唤醒了。就这样他孤身一个人毅然的回到了南非。2018年8月，米尼联合记者出版了《岛岛上失踪的男孩》这一本书，将大佬和其恋奇癖集团的罪行大白于众。可就在该书出版的第9天，米尼的包底在南非郊区的一个农场里被发现了，那头部是直接中弹了。那此时呢，身旁还有一张貌似遗书的字条，上面写着不要放弃，快到家了。那米尼永远的离开了，他一直都知道揭开真相的代价是自己的生命。那尽管如此呢，他从未退缩。岛岛上失踪的男孩一书的出版是他对于孩子们的另一种保护。